我们今天要搭着蒸汽火车来一场时光旅行。哇，你看好兴奋啊！这个是佛统的小吃，看懂芭比就是疯狂的意思，好吃到让你疯狂。来吃一下，也很疯狂吗？你刚才吃完很棒。这个店已经开44年了。这 pizza 就是加大阪，还有拼盘。好吃，不错。这边竟然有靠牡丹的冰淇淋。刚才不是有说这个就是关于学业考试运的风吗？泰国人就开玩笑说他的手势怎么样？假如你要过马路的时候，叫车子不要来，车子来了，车子来了。好，对对对，就会像这样的手势。不确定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黑熊 V 泰国，我是黑熊。今天黑熊要跟 Angel 还有我们的同事一起去佛统府来一场一日游旅行。你看看黑熊现在在什么地方？对，我在华良蓬车站，他们还没有退役啊，只是说它旁边已经准备要改建成铁道博物馆，所以说在这边呢运量已经大减了，大部分都移到榜四大车站。但这边还是有铁路的班次在运行，这样你可以看到人还这么多。这个华南蓬车站啊，是1916年是在五四王时期落成的，当时还是暹罗。那这个整个车站的建筑呢，是意大利式的风格制造。为什么？因为是意大利的建筑师设计的啊。所以你各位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啊，你会感觉很像来到欧洲。其实如果完全推演实在太可惜了，应该要动态保存。哦，就这班车907号班车。Angel， 你还记得吗？我们去比利时或巴黎车站的时候，就像这个样子。滚退曼谷。我们今天要搭着蒸汽火车来一场时光旅行。哇，你看好兴奋啊！你看大家都很兴奋哦。我们今天就要搭这个蒸汽火车过去佛统府。现在在发饭团，然后黑熊手上已经拿到一个这个猪肉饭团，还有猪跟鸡可以选，然后给你瓶水，然后现在火车准备开车，你会听到汽笛的声音。哦，开始移动了，开始移动了。哇，你看到前面在冒黑烟呢，那个是华南蓬的中控台、控制台，就像飞机机场的塔台一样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从华南蓬车站直接搭车，大概2个小时的时间到佛统府，顺便呢带 Angel 去佛统府玩一玩。每个地方都会有自己的美食，像佛统啊，他们的靠母蛋叉烧饭是非常有名的。你问泰国人说佛统要吃什么，就要吃靠母蛋，甚至很多曼谷都有在卖，说我这是佛统的靠母蛋。那看巴同佛统府，哇，那佛塔你看好大哦，泰国最大的佛塔，6世王的遗骨就在这里面，高120.45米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所以是全泰国最大。是的。这是我们同事以前是在佛统读书，没有什么变。早上你可以在这边宰吧，然后吃那个粥嘛。这边哪一摊最好吃？还好，等会吃泡母蛋好了。就说它不叫 Win Motorcycle， 它叫那个塔罗美，对吧？因为它叫梅克。这边的 Motorcycle 不会叫 Win Motorcycle， 但是其实跟曼谷是长一样，但是名字不一样。就好像到清迈，其实耸条它不叫耸条，它叫罗丹。我们同事要带我们去吃好吃的靠母蛋。这边比较有名，有一共3间嘛，2街是在这边，就当哈省、新哈省。可是今天我们要吃是奈错的，在另一边。可是你们看到那个2街是比较有名的，就是比较多人吃的，但是我们没有要去吃比较多人吃的。哇！
你看这蜂蜜好酷哦，真的很新鲜，这是整个一个蜂巢。天哪！然后这个是佛统的小吃，是椰子饼吗？椰子小饼，你先吃吃看。来，不甜，不太甜，好吃吗？好，你应该喜欢，好。这个因为不太甜。那这叫什么？霸饼，看农芭比什么意思？霸饼就好像凤凰的那种。看农芭比，霸就是捆霸，就是疯子对疯子。那芭比是一个词。霸饼就好像凤凰的那种。疯狂的椰子小饼，来吃一下，有很疯狂吗？你刚才吃完就滚吧。现在大家在排队的啊，这一间就是非常有名的霸饼，但因为我们不想排队。如果大家有来佛统，可以吃吃看。就是这一家靠母店，现在人都在排队，就是这一家。哇，它的名字叫康乐园，给大家看下里面，超级 local 的啦。给大家先看一下，南套来聊它。44ปีครับ。开这个店已经开44年了。ก็มีข้าวพิเศษจานธรรมดาจานใช่ค่ะ这个是拼盘，对不对？这是给猪的，这个是给猪，这个是给鸡。然后这是鸡的酱。泰国人非常的爱吃酱，他们每一个东西都会有一个酱，对不对？对，鸡也有分成2到3个酱，对吧？来了，为什么这？พิเศษ，อันนี้ธรรมดา 这是 pizza，然后这是他妈的，ผมก็这 pizza 就是加大版，然后这个是一般版，然后还有拼盘。今天黑熊的减肥模式关闭，来我们吃吃看哦，赞。然后我跟你说，其实我不太吃猪肉，但是我就整个觉得也很兴奋。好的，不错，但我喜欢吃厚一点的叉烧，但味道不错，好吃。跟以前的味道一样吗？一样。泰国很多华人的移民啊，所以我们猜它应该也是那个广东一带吧，那种广式烧腩肉，很喜欢吃啊，在佛统府吃到。我记得佛统的那个猪肉很有名啊。对。每次谢宇会闻到那个猪的大便，猪屎味。说什么？你刚才说什么？就是怀念小的时候了。同事吃了之后，然后他说他想念大学，我也好想念学生生活。这一家就是刚才我们有经过，然后说人很多，我们本来放弃的，但是我们的同事太想念他青春的滋味。我同事查到为什么要叫霸比了，是在武士王，然后有那个一个阿姨，她叫霸饼，霸就是阿姨的意思吗？饼就是她的名字，然后就是饼阿姨，一开始开始在做这个甜点的人，然后霸饼就变成霸饼，所以现在叫霸比，就是疯狂的意思，好吃到让你疯狂。也有另一个说法，他说这个甜品是从那个 Portuguese 葡萄牙对，叫 Queijada de Coimbra。OK， 其实泰国也是蛮西化的，然后那时候有很多西方的美食过来，然后就是会做了一些变化这样。这个霸比的成分呢，有椰丝、糯米粉、棕榈糖，还有蛋。พี่คะไข่นานเท่าไหร่แล้วค่ะ6ปีแล้ว哦，6年了。哎，对，你看他说他开6年，所以那个时候你可能不在了。对，我毕业了吧？对。那你怎么知道这一家？是 Deja Vu， 似曾相识那种。青春的滋味只是一场误会，但我们还是快要排到了。然后我一定要跟大家讲，就是如果你有来买这边的霸比啊，一定要喝它这个100%的椰子水。我也喝。你看我已经买了1瓶，就是你一边排的时候就可以一边喝，好喝吗？是不是？是觉得很好喝，很清甜。美食就是要等待，只有我现在离它已经很近，然后一直闻到很香，我快受不了了。哎，他刚才说椰子水可以自己拿着喝，对不对？这可以拿叉子自己拿着叉着吃吗？我真的很想吃。哎，人家在问说米萨卡嘛，就问他没有分店，他说有嘛，对不对？哦，米松萨卡在买卡。在三潘，在那个有2间分店，一个在散潘，散潘那边很棒，那边很多咖啡厅嘛。三潘是周末开的 ，OK。可是在这边佛统是每天开的。哦，
它每天呢就是开早上7点到下午2点，所以我告诉你，我们现在好险，太赶得到。如果去逛完佛塔来吃就没了，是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建议大家先来吃靠姆丹，吃完靠姆丹，然后赶快来吃甜点，再去佛塔。我觉得最好玩的就是排队那个时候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刚才跟我同事讲说好了没，他说嘘嘘，安静点，我在听八卦。每一个人都在问说什么有没有分店啊，然后还有人说我朋友住国外啊，他是泰国人，很想吃，可不可以代购啊？然后还有一个更夸张，他问了一大堆问题，然后他说其实他是税务员。那我退休了。对，好恐怖啊！他是退休的税务员，有缴税吗？对，然后还在那边默默听听他说什么有没有代购到国外啊？我赚很大哦。对，有缴税吗？吓死了！然后感觉脸青了，对，脸就青。税务员要来查税喽，好险他退休了。吃完疯狂的芭比，我们现在终于要去佛塔了，而且现在刚好是泰国的雨季，早上下了一点雨，所以现在就是凉凉的。然后嘎比，你说那个佛像就是保佑你学业顺利的。刚才不是有说这个就是关于学业考试运的佛吗？然后这边有没有朋友你是星期一出生的呢？如果有看过我们有一集黑熊的泰国斗知识，就知道说其实泰国啊，大家都很注重的就是你是星期几出生，星期一到星期天他们都有自己的生日佛。那这个呢，生日佛是星期一，对不对？对。泰国人就会开玩笑说他的手势怎么样，假如你要过马路的时候叫车子不要来，车子来了，车子来了。好，对对对，就会像这样的手势。黑熊刚走到旁边，走近一看，发现一个很有趣的，这个钟上面写着“天运同治7年”，这是什么霞月吗？吉日历，还蛮有意思的。同治7年，不知道是西元几年，这已经是清末年间了，所以可见早期的华人在这边立了一个钟。我们现在离开佛塔，来到一个咖啡厅，这是我在 IG 看到的，觉得好像很不错。所以我们刚才就坐 Grab 过来，推荐大家就是如果来佛统的话，可以过来看看。哇，好多蛋糕哦！我要吃这个 Raspberry 啊，我要吃这个。我们的咖啡来了，就是我同事他每次都点这个 dirty， 整个就是很悠闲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佛统府的一些地理知识好了。就是佛统啊，它是位于曼谷西边大约58公里的地方，开车自己来的话，大概是1个小时左右的时间。那如果坐火车呢，一般来说是1个半小时左右。那今天因为我们坐蒸汽火车，它时速只有40，所以就比较慢，也是花了快3个小时的时间。那如果说未来各位啊，你想要包车来的话，也欢迎找黑熊哦。这个城市呢是泰国最古老的城市，就相传大概西元前243年，印度的孔雀王朝的阿育王就派人来这边传教。然后后来一直到6世纪、11世纪啊，这边都有人在发展。但是后来这个城市就没落了，直到拉玛4世的时候，才把佛塔再慢慢建起来，这个城市再继续再繁荣起来。然后到5世王时期呢，又开始建了铁路，慢慢进入现代化。因为我们的饼啊，在这边念书，念这个艺术大学，这边艺术大学刚好有个大校区在这个地方。然后他有提到说，其实6世王很喜欢这个地方，曾经有一段时间呢，这可以说是泰国的陪都。什么是陪都？就是第2首都，因为6世王一直在这个地方，所以他在这边做很多的文学跟艺术的创作。然后他本人在求学时期念了很多他的文学。他在这个地方就是古色古香。那他的最知名的地方就是那个佛统大塔，刚刚那个地方。然后当然这边有很多很好吃的小吃，又便宜，然后排队排到疯了。假设你离开曼谷，除了大城，除了帕泰亚，除了华欣，你可以来到泰国最古老的城市来享受一下，我觉得还不错。特别是我们今天搭着这么古老的火车来到最古老的城市，你看超应景的。做一个时空旅人。对，我们今天是时空旅人，只差我今天服装，下次我要租衣服来。好，让我们休息一下。这是我们的下一站，就是我们刚才离开那个咖啡厅。然后这也是我在 IG 看到的一个很可爱的小店。听说这边的冰淇淋很厉害，
这边竟然有靠牡丹的冰淇淋，要试一下啦。好，然后 AM 巧克力稍微正常一点，菊花茶冰淇淋。你要吃靠牡丹，好，靠牡丹卡。它的那个围裙超好看。我中午吃麻靠牡丹，我甜点也吃靠牡丹。它离那个酱原始还原了。哇！实验精神。有今天中午的味道吗？我其实觉得不错。剔腻剔掉。全泰国唯一，老板自豪说全泰国唯一。对，他说就只有这里，就这一家。他不是说用口，他是用那个焦糖酱。对。但还有它特殊的配方，尽可能模拟出叉烧饭。OK 吗？推荐吗？OK， 推荐。OK。正常。而且这里很可爱，你看，还有这种小朋友的座位，就是如果你是亲子，小朋友就可以来坐这一区，好可爱哦，小桌子、小椅子。然后这边有很多画作，都是有在卖的。然后这边就是有很多可爱的东西，大家可以去他们的 IG 看。今天来到我们的最后一站，就是这一家非常有名的火山虾。这一家在佛统超有名。我们的火山虾来了，哇！我们的火山虾，我们点的是大虾。对。哇！哇！而且他们这边还可以请他们帮你剥壳，人得很好，不用再吵要不要男朋友帮你剥，要谁帮你剥。我们除了有叫火山虾、大虾之外，我们还有叫这个 gansong， 然后它是虾子的，对，所以应该很浓这个汤。哇！我们要帮我们剥好超专业的，对，真的很专业，超专业的。我来泰国这么久，第一次有这种，对，不用再吵，谁帮你剥？剥好的。哦，它的虾头，天哪，我的妈，一挤就爆！你太夸张了，我吃轻轻的。它的虾膏很强哎，真的专业。哦，它虾膏超好吃。它的那个干送超级鲜甜，就是有那个虾的精华，很好吃哎，真的是好吃哎！吃过泰国最好吃的干送，超级好喝这个干送。这个汤的材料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一根一根这个？这就是爱莲说的莲花的筋，超级好吃的，这个真的好鲜，就是整个虾子的，我觉得它有用虾子头就好。而且啊，我觉得佛统的椰子水特别好喝，像我们今天去买爸比，对，然后它不是有卖椰子水吗？超级清甜。这里就是香水椰子的产地，对，就是它椰子的故乡，真的好好喝，然后整个就好饱满哦。就推荐大家，如果来佛统，一定要喝椰子水。对，我觉得马上从曼谷来的乡巴佬。